最近西安温度好高呀，特别晒，开车两只胳膊都在晒。我们这边啊在修路，就是西安好多地方都在修，14运嘛，快到了，而且地铁也在修。然后其实这边就灰比较大。现在是在我们这里的西泰路嘛，我行驶的是西泰路。其实车子洗干净，开到这边就脏得比较快。我到房车场这边了，看看这大太阳。这边进来有时候停车找不到车位，就是车位都满了，像那边。然后今天还好，这边有一个车位。我今天带了一箱这个喝的啊冰峰过来，因为天气也热，师傅们干活都挺辛苦的，给他们喝。然后这个箱子呢是带了一点小东西，要让他们也给顺便安装一下。咱们离提车不远了。今天进展是不是也挺快的？后边的床就立起来了，然后这就是我的洗衣机，这个是3公斤的，然后这边是有一个双开门，师傅也做好了，准备安把手。这个效果是越看越喜欢呀，而且呈现出来越来越明显了。这个是抽屉，那边电工师傅给那儿要再走一个排插，所以呢先拿掉。然后卫生间的门已经做好了，卫生间里边的造型啊，那个木工师傅正在做，还没有做好。然后这个就是冰箱，冰箱就在这里，给大家看一下，里边有惊喜。噔噔噔，哎，等一下，这底下锁了，这个钥匙嘞，谢谢。有惊喜，当拿过来的冰峰，然后都刚好那个冷藏在里边，凉凉的，喝起来更爽。这2天车里边因为也热，然后空调就刚好开了，这个就当试用嘛，这个还是很美的，里边风挺大，也很凉快。然后这边的面板，这是那个控制面板。也装好了，对，流出来了。外置淋浴器在后门这里哈，用起来就比较方便。柜子里边所有的那个把手都是一样的啊，都是这个黑色的。然后上沿这里是个锁扣。然后洗衣机里边就这么大，这就是3公斤的。遮阳棚这边的灯带也装好了，然后开关就是在里边的控制面板上操作。床往这里一立，虽然床还没有完全做好，但是咱们从这个面儿，从这个位置去看的话，车里边整个效果已经完全出来了。然后今天灯带，刚才说今天可能把灯带也会全部装了。厂里边呢是真凉快，然后看完进展咱们走吧，在里边就是在那儿的话影响师傅们干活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啊，谢谢大家的支持和观看，拜拜，家人们。